今晚娱乐一世代有最新消息，就是刚刚台北也在下雨哈。我们的来宾淋到雨了，为什么呢？因为他淋的那个雨叫蔡恩雨。嘿，没办法，你就是 Rain。感觉去到哪里都在下雨。还好你是恩雨啊，多淋一点恩雨，我相信呢，就是对我们的人生呢会更好这样子。哎呀，这是一种 blessing 这样子。真的，这应该给你大家的祝福。哎，很久没见到蔡恩雨了。真的，我的印象其实停留在四五年前，那时候看到你的感觉。哦，对，还在四五年前的感觉。其实我四五年前应该比现在更瘦哦。啊，这么？对。那我觉得你现在更瘦哎。那就是因为四五年前我们肯定是在冬天见到的。真的？有可能吧。来，哇，有实体哦。真的？哇，这次给太棒了，这次出了实体。謝謝。那我相信现在很多人可能会说，现在都什么时代了，还出实体？因为现在大家都在数据上听嘛。但是我觉得实体的话，变成现代人的一个收藏。对啊，我觉得实体挺好的。你知道，在网络上这些平台，我要找歌，每一张都有，对不对？对。但我看不到实体，我就不会记得，是不是？真的，你喜欢的 CD， 我还是很建议你要买一张实体收藏啦。对，可以不要放歌。对对对，但是一定要收起来。为什么？因为虽然网络上面有，但你终有一天就会忘记。真的嘞，所以 CD 很重要，大家赶快去买。对，台湾现在大概就是这样。马来西亚呢？马来西亚大概大家也都是听数位嘛。对，都是听数位。但是我这次发的专辑因为是限量的，所以大家还会一直在抢购，我要收藏这样子。对对啊，这是非常的特别，因为你的第一首歌就叫蔡恩雨。没错。对啊，这首歌是。让不认识我的人更认识我，因为这首歌就像是我的名片。那我相信全世界一定有某一些角落的人多多少少都会不认识蔡恩雨这个人。对，所以我就把大家所认识的蔡恩雨啊，说我很高啊，第一次见面的印象啊，我都把它写在这首歌里面，所以大家也不需要下一次看到我就哦，原来你这样，原来你那样。感觉他蛮和善的啊，为什么本人看起来有点冷漠这样？的确是很多人以为我在影片当中觉得我说话都是比较温柔的，对，然后可能就比较害羞，但是完全是反过来的，然后有时候讲话像神经病一样那种，对，大啦啦的。对啊，因为我在听你这个歌的时候，我觉得蛮有意思，就是他好像做了一个自我介绍。没错，这个自我介绍呢，就是告诉你，如果你发现你想的我跟我本人不太一样的话，你要稍微了解一下，是你想错了，还是我本人的问题？一定是你想错了。因为我对蔡恩雨的印象当然很高是一定有，其实你一直给我感觉很正面很阳光这样子。谢谢。对，就像你的故乡马来西亚总是阳光普照。我希望，因为我其实蛮想念马来西亚的啦，刚好这次工作回去差不多了，也是要回到马来西亚继续工作了。你来了一个月了，快一个月了，快一个月，因为我需要回马来西亚去筹备我9月9号的演唱会。没错。那台北的呢？台北是去年办了，是这样算的。但我相信，我未来一定还会在这里办。对。好，今天晚上的娱乐一世代，我们在听蔡恩雨的新专辑。这张新的专辑，我们就从他同名同姓的歌《蔡恩雨》开始。Yeah。欢迎你继续回到我们今晚娱乐一世代蔡恩雨的新专辑。Hello。在今天晚上的娱乐一世代，我们有机会好好的来跟他聊聊天，听听这张专辑。其实我觉得你发专辑已经有一段时间没有完整专辑跟大家见面了。因为之前我发第一张专辑的时候就遇到疫情。那个专辑就真的我觉得很可惜，很浪费。对。所以那时候疫情也差不多两年多了嘛。所以就一直卡着，那时候已经开始自己写了第一首歌，那就叫不要让我太喜欢你。就是因为这样子才慢慢开始大家都一起打算筹备一张专辑。所以直到今天才有这一张蔡恩雨。对，因为你的专辑在过去 的做法比较多都还是单曲 的形式。对，形式这样。那这跟你的出道有关，因为其实你就是写一首歌，你有歌你就会丢给大家听。对，对不对？我属于这种。那我也常在那个网络上搜寻新歌，都会看到你的新作品。谢谢。那我每次看到你的新作品，我就想，其实感觉
为什么蔡恩宇都没有来这样子？哦，是吗？对对对，因为你其实你有一段时间其实在台湾住蛮久的嘛。有一段好像是去年啊，对，去年住最久是两个月。哦，真的、啊？对，那时候就筹备着专辑的东西、拍摄，然后宣传。嗯，对，比较注重这个。好，所以现在有了这张新的专辑，其实好像在马来西亚，大家很希望你赶快回去。对，因为听说工作多的不得了，这样。哈哈，他们做的、啊。对啊，所以喂、欸，你现在要把握哎、欸，现在在台湾这还算有点比较悠闲的日子，可能快没有了。也算是啦、啊，但是偶尔还是会想念马来西亚，因为毕竟家人都在那边，还会想念那边的食物。对。好，这张专辑的创作，你说是从这首歌开始吗？没错。不要让我太喜欢你。之前做这首歌的时候是在2020年疫情，刚开始疫情，大家都困在家里的时候。对，没错。那时候呢，很多人就在网络上交了朋友啊，有一些就有暧昧对象啊，但是见不到面嘛，所以就感觉是。写给自己的日记，不要让我太喜欢你的意思，其实就我已经深深喜欢你了，但是我不敢直接跟你说。对，而且如果你说的那个情况是之前在疫情的时期，大家都是透过视讯而已。没错，其实说实话还是有一点怕怕的耶。对对对，对不对？怕是网络诈骗。对，或者是说我不是真正的了解你，因为我喜欢的都是只有透过那个我们在视讯的时候表面上看到的那个人，真实的个性是什么？你没有约会。根本不知道，对，其实蛮危险，蛮危险的。而且对于女生来说啦，很多人都会付出真心啊，然后就最后是空白的，就会很伤心，觉得浪费那一段时间。你知道我有一个朋友，他就这样，他现在已经结婚了。哦，是吗？他在那个疫情刚开始的时候，在网络上认识了另外一个国家的人。OK， 对，后来谈了两年多的网络恋爱哦。我一直跟他说你一定是诈骗，这一定是假的，不可能。然后呢？然后见面了，见面啦，结婚了，然后也相处了很长一段时间了。从那个疫情两国可以见面之后，他们就在就是常常见面这样，然后变成实体的认识。哦，嗯哼，所以。人世间还是有真情的，还是有的，对啊，對，所以现在就结婚了，这样不可思议吧？很不可思议 啊！不要让我太喜欢你，在疫情的时候啊，我跟你讲，有很多很奇妙的事，真的，但也有很多后来好像还不错的结局，感觉上是哦，好像我们会以为很不会发生的事情，对对对对，但其实是有的啊，对，参与在做这张专辑的时候，你希望这张专辑给的是一个什么样的概念？因为过去我觉得你都很正面的。对，这张专辑如果大家从我第一首参与到最后一首未来见，其实它感觉就是我人生中的一小部分的故事。那像我的参与就是好像这是一个开头，我要让大家认识我的人生，然后接下来的曲目到最后未来见呢，都是。一小部分一小部分我人生中的故事，对，然后也是想要让大家从我的歌曲中能够得到一些鼓励跟安慰啊。虽然我的歌曲中有一些是在发泄我的情绪，可能很不爽一些事情，然后很伤心，很心碎心痛的，但是我到最后还是可以站起来，然后修复自己的伤疤，然后再走下去。I like you.欢迎你继续回到今晚的娱乐一世代。其实刚刚广告前参与讲的这一段哦，就是也许我们也没有那么的熟，但是我觉得参与给我的感觉，就是从你出道到现在，我一直觉得你的人生啊，或者是你在面对你的工作，你从很年轻进入了这个行业，其实我觉得好像感觉不到你有，比方说阴暗面，你有挫折感，很长，你有人生那一块，就是大家比较不知道遗憾跟自己觉得很过不去的部分，因为你一直给我的感觉其实都蛮阳光吗？而且蛮顺利的这样。那其实我太善于表达，所以我不会很。我会自己反而收的更多，因为我太善于表达，所以我不希望我，因为我只要开一个小的 title， 我就可以噼里啪啦讲了很多，所以每次很像委屈什么都是自己吞就好，要不然就是发泄，那我发泄就是哭，大哭，要不然就是大家会看到我开始就是可能在我的
social media 上面就很安静、嗯、那我一安静的时候应该就是就是最近心情不太好，心情不太好，然后状态不 OK， 对，我也不想上网、嗯、看到大家光鲜亮丽的一面，都不想，对、哦、都不想，我就喜欢一个人关着。哦，对，因为其实如果以新生代来自马来西亚的歌手、嗯、不管是在华语唱片还是在马来西亚、嗯、其实我都一直觉得蔡恩宇算是成绩很好，成绩好，对啊，我也有成绩不好的时候。啊、那而且特别是你的出道，就是说，其实你很成功的、嗯、啊，你很成功的从一个爱唱歌的女孩，对，在做直播、嗯，然后可以变成真正的艺人、真正的歌手，嗯、其实也不是每个人都可以了。也是要谢谢大家的支持，啊、当然，因为我。觉得我已经很幸运了，我还有很多很多人很照顾我、嗯、我有时候会觉得我很懒，我甚至是已经是没在做什么事情的，但是大家在背后的努力我真的很感动，因为这样子大家这样子的行动会让我更想要进步，对，更想要进步、嗯、像之前疫情的时候，然后大家不是都很纠结接下来要怎么走，对啊，像我们歌手我们的工作就是要去跑宣传啊、嗯、然后去唱一些音乐节，然后突然都不用了，对，对不对，突然间都不用了，所以那时候我被关在家的时候我也不知道要怎么样、嗯、我每一次都有团队帮我拍摄啊等等业配啊广告之类，可是现在那时候我要都是自己一个人去承担、嗯、我才知道原来幕后的人也是很辛苦，对，所以那个时候如果公司有给你一些功课，但你还是得自己完成这样、嗯、对，我那时候真的脾气超级暴躁，就觉得可能也没工作然后也不知道干嘛，然后为什么这些我要自己做这样，对，我真的跟他们说，因为我哥阿宝、嗯、他会做这些东西，我跟他们说你们不要直接对我，你们直接对阿宝，对他，对，对，我会觉得我以前的我是扛不起任何压力的，对，所以以前的你反而比较像天之娇女这样、啊、你经过了疫情其实你有被疫情打败，所以你知道哦，原来你面对现实你知道自己一定要有团队，对，不是自己真的很好，而是团队大家都做得非常好，对，让我更好，没错，我一直以来都跟我自己说，就算我在台上领奖，我会很骄傲的说，都是我们一起做出来的东西。嗯、所以这张专辑大部分的作品是在疫情的时候创作的吗？有一首就是不要让我太喜欢你是疫情之间创作的，过后呢就是这一两年里面创作出来，陆陆续续，对。那这样听起来你疫情在干嘛？我疫情的时候就上网做 cover 啊，哦，对，你还有在做，对不对？对，我那时候就一直找歌 cover，、哦、對對對對，每个月至少要有一支，对对对 对, 對，然后我的收入就那边了。那我跟你讲，你以前的压力就又回来了，因为成为真正的艺人之前的压力，就以为成为了歌手以后这件事情应该渐渐的就不会再出现了，对，但没有想到疫情反而让你有机会再回到那个初心的阶段去重新体会，没错，因为疫情期间大家在刷手机，对，然后很多影片其实都看得差不多了，七七八八了、嗯、然后有偶尔啊可能在洗澡的时候想听一些歌，他们都会播一些我的歌曲，我真的是很谢谢他们让我有观看率越来越高，对原来我觉得蔡恩宇之所以可以有一张这么精彩的专辑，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他不断的在迈向自己仿佛看起来很不错的时候就被环境打回来，会不是你的错，但这个打其实挺好的，让你常常有机会回到原来的样子，没错，欢迎你继续回到今晚娱乐一世代。其实在整张专辑我听完了之后，我发现参与给了一个很棒的一个注解吧，就是说哎，我们常跟别人说再见，但其实不要讲再见，你可以讲未来见，未来见，我觉得哎，你怎么会想到，我觉得挺好的，我是喜欢的，未来见这个概念很好、欸、他我们起初也是在揣摩着这首歌要怎么写，但是因为我们有专业团队在帮忙写、然后再加上这整张专辑，因为我们有一个开头了嘛，蔡恩宇是一个开头，对，那我认
大家认识我都是从荧幕的、嗯、那真正要面对面的话那就是未来见、嗯、我们就会在未来或者是某一天会再见的，所以我们就用这首歌来做我们的最专辑里面的最后一首，对，就希望我们有一天能够真的是面对面认识，对，也不一定要讲再见，就是以后呢嗨未来见，那 see you， 对，就其实 see you 不一定要讲再见嘛，对对，未来见挺好的。那成为整张专辑的最后一首歌，这并不是一个再见的意思，是一个接下来要见面的意思，也是一个起点、啊、对对对对，其实 这整张专辑 我真的投入，我跟我团队都投入了很多心思、嗯、而且跟以往不同是我也比较多参与在这张专辑里面，从服装从设计从拍摄 MV 导演等等、嗯、都是我们精心挑选过的，我喜欢的东西基本上大家都在这个专辑里面看得到，对，所以你更加明白成为一个歌手不是只有唱歌，真的嘞我以前以为歌手就是出一张嘴、啊、唱歌就好了，会唱歌就好了，其他的事情哎，别人决定你就完了，真的，对，我以前就是这样子，但是我的哥哥就跟我说你不能只会当会唱歌的歌手、嗯、他说这样的歌手太多太多太多，然后你要一直不断的提升自己你才有更高的价值，嗯，对，所以在你的这一次真正的要跟粉丝面对面我知道在9月9号礼拜六那一天，但其实是在马来西亚嘿啊，你要不要飞过去，好啊好啊好啊马来西亚的云星剧场而且你云顶嘛，对，在云顶，云顶哦，所以你们可以穿厚一点，对，那是一个蛮大而且很凉的场地的对，是一个特别的名字叫未来宇宙，这个宇宙还是参与的宇，就欢迎大家进入我的世界，嗯，没错，用这样的一个概念就对了，对，好啊，其实我知道可能也会有很多其他地方的粉丝就是想要飞来马来西亚参加这一场哦可能哦、嗯、希望大家会来哦，因为暂时没有台北哦在参与的专辑，我相信他一步步的让大家更认识他的创作，他写的歌在这张专辑里面有不少作品的收录，当然他也邀请到了比方说831阿普、嗯啊、然后我看到还有黄明志，对对对，对不对，还有维里安，对啊，就很多人也一起共同帮你打造这张专辑，这样，对，谢谢我的团队、啊、其实、跟到他们合作我真的非常非常荣幸、嗯、尤其是我能够跟还有维里安，因为明志大哥我们好像也很熟了、对，但是这一次呢我很荣幸可以邀请到他们帮我写歌啊，是，然后写曲啊、嗯、甚至明志是亲自帮我录制那个你不懂，哦，真的哦，对，那首歌在录制的时候是很难很难唱的、嗯、那他也很龟毛、嗯、他就一直要我用他的方式去录音、嗯、啊，我就跟他说不行这样不行，这样一直冲，因为他想要我一开口就是直接吼一起的那种。我知道他唱歌就是这样、欸、对，他唱歌就是这样。我发现黄明志他唱歌的时候就是这样，他会那个第一句就冲到，对，冲到一个地方。他就这样，對對對對對，我就跟他说我不是你，我是要慢慢叠情绪的嘛、哦。然后那时候他就跟我说可以讨论哦。对，那可以吗？可是哦，他是哦，起初他很坚定他自己的意志哦，他是不讨论的，他没有给我讨论的空间，他就说我要你这样唱，嗯，好，我就说给你啊，我就 OK 啊，你要这样，我就录完了过后，隔了一两天，他就跟我说，嗯，你还要回来重录主歌，我就跟他说，你看你在浪费我的时间，我到当天，我看到他的时候，我跟他说，我就跟你讲哦，你要就是慢慢给我叠情绪，我的歌通常都是要慢慢来的，没有直接冲的，对。然后他那时候就，那是录音的时候发生了一些趣事、啊。嗯，对。但也很少人可以直接跟黄明志这样说话的啦，够熟才可以。够熟。这首歌叫你不懂，但其实呢，后来大家稍微的调查了一下，许多人都非常喜欢专辑里面另外一首歌叫《一个人的傻事》。希望透过这首歌啊，我们今天也祝福蔡恩宇早日再回来台湾，好吧，然后希望你在台湾有机会可以更多可以跟台湾的粉丝直接未来见。真的，这首歌《一个人的傻事》希望大家喜欢。谢谢你来。谢谢。I like 103.